年一度的空调选购大战了，各大品牌纷纷放大招，各种套路让人烦不胜烦。有的在节流装置上玩减配，把双排铜管偷偷换成了单排；还有的更绝，直接给旧型号换个壳改个名，价格就蹭蹭的往上涨1000块。要是不小心踩了这些坑，那可真是妥妥的冤大头。别担心，今天呢咱们就来聊一聊选购空调的干货，记住这5点，保你不踩雷。最后呢，还有4款 1.5 匹的性价比神机推荐，一定要看到最后哦。首先，咱们得看智能量，这里呢有一个简单的公式，房间面积乘以150瓦就是你需要的智能量。举个例子，15平的卧室算下来需要2250瓦的智能量，那直接选1匹2500瓦的空调就够用了，既不会动力不足，也不会浪费电，刚刚好。然后呢，就是能效等级和 APF 值。现在新国标1级能效可厉害了 ，APF 值必须大于5，比3级能效能省50%的电费。不过呢，大家要擦亮眼睛，有些品牌虽然打着节能的口号，可 APF 值呢却很低，一定要认准新国标能效标识，这可是省电的关键指标。再接下来呢，就是冷凝器，它直接决定了空调的制冷效率。咱首选双排冷凝器，因为双排的散热速度快，就算是高温天气，制冷也依旧强劲。记住，双排冷凝器的效果大于1.6排，更大于单排。但现在很多终端机耍小聪明，偷偷的缩水成了1.6排。但如果实在是不确定的话，可以买之前一定要问问客服，可别被蒙骗了。再来说说节流装置，毛细管机型就好比手动挡汽车，冷媒量忽大忽小，控温不精准还费电。而电子膨胀阀呢，就像自动挡汽车，能精准控温，省电又舒适，选它准没错。最后呢是压缩机，格力空调主要用的是明达压缩机，美的呢则是美式压缩机，都是咱国产里面的佼佼者。要是追求进口的话，松下、30电机的压缩机也很不错，质量呢都是杠杠的。好了，接下来就到了大家最期待的环节，给推荐4款 1.5 匹的性价比神机。第一款华凌神机2代 Pro，2000价位的首选，视频右下方参团，更是能直接1800多直接拿下。它配置拉满，双排冷凝器加电子膨胀阀，再加上美制的压缩机，性能直接碾压同级竞品，能效比高达5.27，不仅省电，静音效果也超好，用料扎实，还支持上下左右扫风，更有第4代自清洁功能，简直就是性价比之王。第二款美的酷省电，号称省电神机，搭载了美制压缩机、1.6排冷凝器和电子膨胀阀，能效比5.3，它还有独家的算法，能节省25%的电。第4代智清洁技术，清洁更省心，还有美的冷媒环技术，轻松应对监狱机位，就算安装环境不好也能稳定运行。价格2299，参团直接1629拿下，性价比超级高。最后一款美的风尊2代 1.5 匹，1.6排的冷凝器搭配电子膨胀阀，主打的就是舒适性和节能性。它有180度旋转控风，上下防直吹，再也不用担心空调对着脸直吹了，用起来超舒适，同样能省电25%，性价比也是杠杠的。价格2999，参团的话只需要1959。追求舒适体验的小伙伴别错过。以上呢就是选空调的5点关键要素和3款性价比神机了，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和预算进行选择，保证不踩雷。你还有哪些关于空调选购的疑问，或者想让我推荐其他类型的空调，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哦。